老师 ，Hello， 我刚开 ，Hello， 刚开，哦，刚开啊，这么巧，哦、对，刚开，快，我们聊会儿天，快，我不行了，怎么了？没有，我刚才唱了一些就是情绪反转太大的一些歌，就是我要缓一，从开心到 emo， 对，哎，对，你怎么知道？对吧？对吧，现在又要开心，对，这个最近我看是也是天天播啊，我吗？啊，差不多，啊，这两天是，哦，是，我是最近我反正我好久没连了，你嫂子吃得消吗？这样子天天唱歌，我现在减少唱歌了，现在不大唱，就主要是聊天聊天，哦，对，好的，老唱确实受不了，对，连着唱嗓子会有时候状态会不好，对，好，那我们玩一把唱歌，好吧，怎么玩？你跟别人都怎么玩？现在有没有什么新玩法？就我一般玩就唱歌嘛。嗯，唱歌就也就还是唱歌吧。输了的先唱，好吧？或者说赢了的定这个什么定主题，定个什么类型的歌，然后可以，好的，让对是吧对？这样还有点这个行不行？可以，好的，行，就是赢了的定输了的主题，好吧？好，行哥，好。先闭麦了，行，好了哥，好。如果我们赢了，就让小鲁唱那个。你恋爱我会撒娇又耍赖，那叫啥？大家来恋爱，好不好？见怪更怪，见过电影里面人家的海，更想去看海，尝过人家的爱，更想找爱。你哭起来，我笑起来，都为了爱，爱，爱。有一天分开，自爱找不到爱，花不开，树不白，还是更畅快。爱还是会期待，还是觉得孤单太失败。我爱哭，我在。感谢小花菜，谢谢。感谢小花菜大啤酒，谢谢大家的礼物，谢谢。哦哦哦哦，找到爱，幸福的人肯不肯躲起来，站在寂寞的人能不能站起来，我在这里陪你无奈、yeah、看过小说里面人家的呆，更习惯等待，尝过人家的爱，更想找爱。你喊出来，我静下来，都为了爱，爱，爱。有一天分开，自爱找不到爱，花不开，树不白。谢谢，感谢小花菜，感谢仲夏，感谢方，感谢夏梦，感谢你喜欢，感谢江。感谢江，感谢阿门，感谢 PLA， 感谢简单，感谢练吧，感谢。Hello， 哎哥，哎，这样子，哎呀，你就我们这就感谢，就哎，我们这感谢，我们就感谢几三个人啊，三是三个人，哎呀，感谢完了，来吧哥，你定吧。我想听，不是，我想看你唱那个，你有没有？刷到过那首歌，你恋爱我会撒娇又耍赖，你恋爱 我听过，但是我不会唱歌。就是你把那个副歌、这个，你就把那个副歌学一下，很快的。这歌叫什么？叫大家来恋爱。大家来恋爱。对。哦，刘若英，是吧？对，你就直接听副歌就行了。
一恋爱我的人会亮起来，对，很简单，重复的。一恋爱我会活得更精彩，热烈。对，然后现学是不是要浪费时间，哥？我是，哎呀，我这你就跟着他唱都没关系，然后你就用那种比较可爱的、比较可爱的那种氛围。比较可爱的氛围的情况下，哎，我的猫耳朵的啊，我看他会酷卡伊，真假的？假的哥，那就不需要听他们造谣绯闻啊，哎，那他们就是造谣啊，那你就跳刚那个，就不是跳，就是你唱刚那个，对，行，走，对，然后就是可爱一点的感觉，对吧？可爱一点是吧？得，对对对对对，咋可爱啊？这，哎呀，等我加个特效吧，哈哈，可以加个特效吧。算了，我不开混响了，我直接干声唱吧。加个特效，加个特效，看看啊，还有没有可爱的？有没有可爱的？整个那小兔耳朵啥的，可以啊，是不是？加个 buff。哎，可以，哇，这个、怎么样？嗯，哎，但这歌我真不是，我唱磕巴了，别怪我哥。嗯嗯嗯，我这。一恋爱我会撒娇又耍赖，一恋爱我会体贴又关怀，看这些人生像是演变的浪漫，你想我真不会啊，没事没事。一恋爱我的人会亮起来，一恋爱我会活得更精彩，热恋的人总会特别可爱，微笑有翅膀停不下来，大家来恋爱哦。OK 了 ，OK 了，我是硬整没活，硬整了哥，可以可以，硬整了，有点拉胯，下次我学一学，下次我学一学，这个歌是值得一学，真的。行，我学一学，我觉得对于这个，对，就很有帮助。好的哥，我学学。哎呀，就来这自讨苦吃了，就这自讨苦吃，没有，这个真的很值得一学。那你给我们唱首歌呗，哥，怎么？唱首歌。啊，唱半首行，别太累，就随便唱唱自己想唱的。我上把的 MVP 说再 PK 一把。啊？跳舞。就我不会跳舞，你别听他们造谣，他们造谣绯闻，我跟你说，我有法务啊，我就起诉你们啊，别造谣啊。我不会，我是不会跳舞啊，办不了，跳不了一点。我这样不太好，没有，他们说让我来唱这首歌，这样不太好。我觉得挺好，就可以歌可以打个样，这样就显得好像我就是专门要为了唱这首歌而来的。啊，没事，可以给我立个榜样，我去学一学，是不是？对，来吧哥，盛情难却了，这样我有点下不来台面。啊，下不来台面，这明明是我赢了，为什么我还要唱？是吧？而且我说实话，动作有点忘记了。这还有动作呢？哦，这歌还有，这唱跳，这属于唱跳了，属于暴露了，不好意思。哦，这还有动作。这样吧，我给你，但是你要答应我，如果我展示一遍的话，你也要练一下。啊，我学，下次必须。你也要给你直接学的直播间的朋友们表演一下这个东西。好，好吧，好。等会儿我先打开那个视频，我要复习一下，很快很快，大家等我一下。好的，展示性感舞蹈啊。嗯，呀，上次发在哪儿来的？我找一下哦。完了，不急呀，脸更红了。在几群啊？四群还是三群啊？四群，找不到了呀！等一下啊，即兴也行，是吧？这歌竟然还有手势舞，天哪！来来来，有音乐了，来 ，OK。
爱我会撒娇又耍赖，一恋爱我会体贴又关怀，看着情人消失也变得浪漫。好，下一遍我直接唱了。好，好。一恋爱我会撒娇又耍赖，一恋爱我会体贴又关怀，看着情人消失也变得浪漫。一恋爱我会 OK。哦，确实是很萌啊，确实很萌。就是我觉得最萌的那个动作，就是好像就有点抖肩的那一瞬间。哎，这个我没跳好，有点紧啊，这挺好，挺好，挺好。我学一学，哥，要不我学一学，这样吧，下次由我来展示，挺丢人的。啊、那个没有没有没有，帅气中带着可爱啊，大家爱看，大家乐意看。先 OK OK。掉地上了，拜拜拜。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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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哥，很可爱很可爱。拜拜，行行，那咱下次聊。好的，哥，下次再玩。好的，好的，哥，好，拜拜，好好。